可能会甲这位台湾新住民发展协会理事长徐春英来纳入到不分区的名单。也毋过，这位为中国嫁到台湾的新妇，因为有中国的背景，引发着争议。包括着副总统赖清德、行政院长陈建仁拢讲，恐惊有国安的疑虑。徐春英本身是发声明来背会，讲家己毋捌加入到共产党，嘛毋是中国的国家干部，而且摕到台湾的身份证了后，就放弃掉中国的户籍甲护照，出入中国嘛拢是使用台胞证。来自对岸的姐妹们，每到母亲节就特别想念自己的家乡跟自己的母亲。2018年，伫国父纪念馆前，找真侪中国新住民办一场100人的旗袍表演的，就是嫁来台湾的中国人徐春英，今有可能和郭文铁提名做不分区的立法委员。看似是一个很一般的一个活动，但实际上有中国的代表莅临参加。海峡两岸婚姻家庭服务中心的时任副主任，那他现在已经是主任了，杨文涛，他是统战单位。基进党质疑讲，徐春英中培身份做立委，敢有国安的顾虑？因为伊伫2016年，互人曝光为复旦大学器官系毕业后做中国国家干部，甚至有专属配车。要过进前，徐春英讲无这个代志。每一个政党呢，在推荐不分区立委的过程当中，是希望能够考量到国家安全的维护。除了陈建仁，前一天赖清德嘛伫指控，针对这点，徐春英发出上新的声明，佮表示讲伊无加入过共产党，嘛无讲是中国国家的干部。1993年嫁来台湾，都无主张中国应该赶紧统一台湾等等的言论，而且伫摕到台湾的身份证的时，嘛放弃中国籍甲护照，出入对方拢是用台胞证。如果进了国会，会有这个国安问题。我没有置评，我没有评论，好不好？因为这些假定的，我也搞不清楚。邱国正无想要评论这个中培身份引起讨论。郭文天嘛表示讲，未来未会进入国防委员会。也毋过嘛人质疑讲，若是去主管反渗透法、国籍法的内政委员会，问题恐惊会更较大。大家也会担忧，他背后是不是有中共指挥的一个影子了哈？赖清德，你有种哈，就对着我们30-40万的陆配，告诉他们，即便你们取得了公民权利，但是你们就是不能参政啊。在野党感觉讲，徐春英的参政是基本的权益，执政党认为这有顾虑，这个问题恐惊无遐单纯。Hello， 我是易景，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